好了，你们好啊，我是黑岩，今天带来一首神曲《玄鹤门》，希望你们会喜欢。喜欢的话，把关注点一点啊，426337，等着你。来吧，666走一走啊，评论666，转发。不鸡巴戴眼镜，操了！抽烟只说玄鹤门，一生只爱一个人，为你关了我心门，香烟陪我到凌晨，是我刚好遇见你，把你写进我心底，多少心愿为你许，独出这首相思曲，一生还有那么长，我已收起了锋芒，不会让你再迷茫，我一直站你身旁，忘掉曾经的光阴，我已无力去打拼，这首歌只唱给你听，只为得到你的心，我曾带你进家门，也曾为你丢了魂，始终你让我上神。抽烟指出玄鹤门，你在我心无人比，爱你胜过爱自己，把你名字写到底，一字一画记心底，多少人他想得到，心里却只能苦笑，让你感受我心跳，一直把你当骄傲，你总说你没喝多，总是什么都不说，你爱上了一首歌，早已忘记了洒脱，曾经饮酒不离手，活得像一个小丑，以后在你身旁守，余生我们一起走，有你在我不失落，有你在我不难过，无论你是什么说，包容你所有过错，我是为你关了心门，也是为你丢了魂，从今只出玄鹤门，我一生只爱一个人，感谢你们，感谢你们，谢谢你们啊，感谢你们的支持。完了呢，没有点关注，把关注咱们点一点啊，426437等着你啊，山东大军能不能给我崛起，最后来一个死亡之吻。